这款望远镜呢，标配一个桌面式的三脚架。那我就用这个桌面式的三脚架给大家演示一下这款望远镜的使用方法。三脚架可以展开，把这个望远镜拿出来。 我们把这个三脚架上面这个云台上的螺丝啊，拧到这个三脚架的底座接孔上面，这样放啊，让这个手柄呢朝向自己，对准这个螺丝接孔，拧这个螺丝就可以了，拧紧。 这个小三脚架呢，我们一般是趴在地上使用，或者是放在台面上使用。你也可以升高一点，但升高之后啊，可能就没有，相对来说就没有低的那么稳定。根据自己的高度去调整吧。使用这个螺丝拧松之后，可以调整这个高度。调整高度后之后呢，把这个螺丝拧紧就可以了啊。这个螺丝。 那这颗螺丝呢，它是控制望远镜左右旋转的。这个握柄啊，握柄逆时针旋转，拧松之后呢，是可以调整这个望远镜啊上下俯仰的角度。调整好角度之后呢，我们把这个握柄拧紧。 就可以了。那么在使用之前，要先确定你是不是戴眼镜啊，还有啊，要把雾镜盖和这个目镜盖拿掉。如果你不戴眼镜使用的话，那么就把这个目镜的眼罩呢旋升上来，然后把我们的眼睛贴到这个眼罩上面就可以了。如果你戴眼镜的话，那这个就不用旋升了。 把这个放大倍数啊，使用这个变频环，把放大倍数调节到30倍，因为30倍的时候方便我们去寻找目标。那这个时候呢，把这颗螺丝也扭松啊，调节望远镜的角度，把眼睛贴到望远镜的目镜上，调整望远镜的角度啊，随便找到远处的一个目标，然后固定死。 我们边在目镜里面看，边旋转调角手轮，往哪边清晰就往哪边转，直到把望远镜目镜里面的视野调节到最清晰为止。那这个时候呢，你还可以使用这个微调轮，把清晰度调节到更加的精准。清晰度调好之后呢，如果你还想看得更近一点，那么这个时候啊，就可以使用变频环，把放大倍数慢慢的调高。 这里需要提醒一点，当我们更换这个放大倍数之后啊，就需要重新的再稍微调一下调角轮，把清晰度调节清晰。这里有一个小技巧给大家说一下。那我们在使用这个单筒望远镜的时候呢，我们另一只眼睛需要闭上。那么长时间看的时候，可能会觉得不太舒服。怎么办呢？我们看的时候啊，另外一只眼睛可以用手捂上，或者是拿一个东西把它给挡住。那这样的话，我们眼睛就舒适很多。望远镜的使用方法是不是很简单？你学会了吧？